面是独立女生小课堂之全屋清洁小妙招。第一就是霉菌，我们厨房洗菜盆、厕所洗手盆那一圈玻璃胶发霉，只需要一瓶几块钱的巴氏消毒液和一个用过的洗脸巾就可以轻松解决。把洗脸巾剪成一长条，浸泡在巴氏里面，湿敷在发霉的胶条上。第二天就会发现霉菌消失不见。但是一定要记得要佩戴口罩，并且佩戴手套，全程开窗通风。如果墙面发霉不严重的情况，我们可以用巴氏稀释5倍喷到墙面，静置一会儿，然后再用清水擦干净，就可以把表面的霉菌去除干净了。第二，厨房日常油污清洁。用几块钱的小苏打还有洗洁精加热水，就可以吊打市面上很多的清洁用品。洗洁精加小苏打加水，放到喷壶里面摇均匀，喷到有油污的地方，静置几分钟，然后再去清洁，既简单又环保。毕竟小苏打是可食用的，用在厨房还是很安心的。第三，灰尘。地面灰尘的清理常常是你以为扫干净了，其实它一点也不干净，扫完又飘得到处都是，白干。对于灰尘清理，我还是最推荐吸尘器。像我们这种养猫家庭，猫毛问题很头疼，你扫把一扫吧，猫毛它就漫天飞舞，扫完猫毛还粘在上面，要自己揪下来。做了一轮攻略后呢，入了这台有望吸尘器 V4版，价格适中，该有的都有。吸力有210A 瓦，就这样一提一推，很轻松就把灰尘和猫毛清理干净，还搭配了一个广角滤光，灰尘吸得干不干净呢，一看就知道了。防缠绕方面呢，我专门买了长发回来测试，这种双吸口的地刷，长发直接就能被前置吸口吸走，滚刷基本不会缠绕头发。打扫完只需要放回机上，它就能自己收集垃圾，无论是灰尘、毛发还是长发，都能全部吸走。剩余的灰尘再刮干净，垃圾全进尘袋里，等3个月集尘袋满了，取出封口丢垃圾桶就行。整个过程手都是干净的。底部还配备了配件刷，除螨刷可以吸沙发和床上的猫毛，省了一个除螨仪的钱。换上宠物刷可以边刷边吸，刷下来的毛一样就吸走了，不会乱飞。我甚至还会拿它去车里吸尘，惊喜的钱也省了。第四就是水垢，我们平时热水壶烧水多了，然后表面就会有一层白白的水垢，这时候只要用一瓶几块钱的白醋就可以轻松的去除。我们只要往水壶里面倒入半瓶的白醋，煮开，然后把它倒掉，就会发现里面的水垢都被溶解掉了，然后再煮多一壶清水清洗一下就可以了。